公元196年，狼狈不堪的汉献帝在曹操的挟制下迁都于许县，开启了中国历史上极为特殊的建安时代。对于曹操的这一行为，人们往往习惯性的称之为挟天子以令诸侯，但事实并非如此。他虽然挟持了汉献帝，诸侯却并不能为其所令。无论从任何角度来看，挟天子都是令不了诸侯的。对于这个道理，曹操不可能不知道，所以他奉天子的目的从来都不是令诸侯，而是令世人。虽然挟天子的影响不可绝对化，但令世人的作用也是不可小觑的。这在建安时代挟天子所取得的实际效果上更进一步得到了印证。本期三国系列，老驴将试图剖析挟天子对建安时代的历史影响。挟天子以令诸侯者，以曹操最为知名，却并非唯其首创。早在东周时期，郑庄公便借着以亡命逃不停的理由，对宋、蔡等敌对诸侯进行军事打击。自此以后，以天子的名义打击敌对诸侯的行动便在齐桓公、晋文公等春秋霸主间连番上演。但必须要明确的是，奉天子诏的资格往往是根据自身实力来决定的。无论是齐国还是晋国，只要失去了自身的硬实力，以亡命逃不停就会变成一个笑话。从这个意义上来说，春秋时代的挟天子更多的是诸侯为自己的征服战争寻找的一个正当理由。到了战国时期，随着天下诸侯进入大争之势，这种名义上的戏码自然也就被抛弃了。例如张仪就曾建议秦惠文王挟天子以令天下，但秦惠文王并没有采纳。这其中的原因自然就是周天子已经衰弱到了极点，别说令诸侯了，闹不好还会招来列国合纵。战国时代挟持周天子不能令诸侯，东汉末年挟持汉献帝自然也不能令诸侯。但有趣的是，东汉末年的谋臣却不断地向曹操、袁绍等人提出挟天子的主张。公元192年，毛玠建议曹操奉天子以令不臣，这是汉末时期第一次提出挟天子的主张。但想要这么做的并不是只有曹操的谋臣。公元195年，袁绍的谋士沮授、田丰等人提出谏言，挟天子而令诸侯，叙事马一讨不停。次年，汉末著名政治家荀彧也向曹操提出了迎献帝都许的主张。挟天子到底有什么魔力，可以促使这么多的名士趋之若鹜？要知道，当时的汉献帝自己都令不了诸侯，挟持他除了引来各方豪杰的针对，还能有什么效果呢？正如袁绍帐下的淳于琼对沮授所说：“汉室凌迟，为日久矣。所谓秦师其路，先得者亡。”袁绍对于淳于琼的建议大为认同，而对于挟天子的主张则是嗤之以鼻。当曹操挟持了汉献帝后，袁绍就曾感叹道：“挟天子以令我乎？”而且袁绍可不是一个光说不练的主，他同时集结大军向曹操发动了进攻。而袁术则更加过分，完全不顾汉献帝的存在，搞起了称帝建后的把戏。由此可见，东汉末年挟天子是令不了诸侯的。但正如前面所说，荀彧、曹操等人的眼光何等优秀，怎么会不明白这个道理？可他们依然对挟天子趋之若鹜。而且曹操集团在挟持汉献帝以后，还真的就统一了北方。这其中的道理就是老驴开始说的，挟天子虽然不能令诸侯，却能令世人。汉武帝独尊儒术之后，儒家思想得到广泛流传，加上光武帝在两汉之交对名节的极力推崇，忠君思想已经牢牢镌刻在世人的心中。在这样的大背景下，汉献帝对汉末世人依然有着很大的影响力，甚至有许多人不惜为之牺牲。像曹操提出奉天子主张的荀彧就是一个典型的忠于汉献帝的世人代表。荀彧对汉王朝的忠诚是特殊的，也是普遍的。汉王朝已经日薄西山，荀彧只能借助曹操的力量去匡扶汉室，这不能不说是一种无奈之举。这种匡扶几乎是不可能成功的，最终荀彧还是为曹操做了嫁衣。但即便如此，荀彧的这种怀忠念志、不忘节操、以匡汉之本怀的情操，在当时的世人心中依然是普遍存在且极为强烈的。作为曹操统一北方的第一谋臣，荀彧就曾不顾个人身价跳出来反对曹操称魏公，最终被曹操调离中枢，落得个郁郁而终的下场。另外像是孔融、许攸等人都是心系汉献帝而对曹操不满。正如三国志所记载，鲁国孔融、南阳许攸皆以嗜旧而不前，又如荀彧所说，亦是有屯本之思，赵民怀感旧之哀。由此可见，当时的世人对汉室依然是念念不忘。在这种情况下，谁挟持了汉献帝，谁就挟持了天下世人。
荀彧与曹操正是在洞察了汉末士人的心声之后，他毅然决定要奉天子以令不臣。荀彧要借助曹操的力量来匡扶汉室，曹操则要借助献帝的名气来为自己招揽人才。正所谓扶弘毅以制英俊，曹操为何需要挟天子以令世人？这自然与曹操的出身有着直接关联。在汉末大毒横行的情况下，阉宦出身的曹操根本无以标榜。在名门特使眼中，曹操并不是最有希望夺取天下的人，尤其是和袁绍这种四十无功的人物相比，简直是不值一提。于是曹操在出任东郡太守之时，便极力拉拢作为世家大族的荀彧，再通过荀彧的关系拉近他和世人地主的关系。后来他又在荀彧等人的身上感受到了汉献帝对世人的强大影响力，于是便接受荀彧奉天子的建议，来达到他挟天子以令世人的目的。而历史的发展也没有让曹操失望，他挟持汉献帝以后，曹氏集团就像是突击变凤凰，荀彧、孔融、王朗、司马懿等世家名臣纷纷都聚拢到他的麾下。除此之外，曹操手下的文臣武将的官职也是一飞冲天，在名与利的吸引下，曹操挟天子的效果逐渐开始对汉末局势产生重大影响。建安四年，即公元199年，官渡之战一触即发。就在这样的关键时刻，田豫建议渔阳太守辛于府曰：“曹氏奉天子以令诸侯，终能定天下，一早从之。”在田豫的劝说下，辛于府率其众以奉王命。必须要说的是，在如此紧张的时刻，田豫非但没有坐山观虎斗，反而是态度坚决地说服辛于府投靠曹操，这充分证明了曹操挟天子对田豫的影响。另外，曾经杀死曹操长子的张绣竟然拒绝了袁绍的拉拢，并再次投身曹操麾下，这在常人看来简直是不可思议。而促成张绣做出惊人之举的，则是名士贾诩。而贾诩提出的第一个理由便是：夫曹公奉天子以令天下。无论张绣当时作何感想，都足以表明曹操挟天子能令贾诩，而贾诩的三寸不烂之舌则能令张绣。正是在这种情况下，袁绍的第二战场一直都没能开辟起来。在他和曹操打得不可开交之际，没有一个人愿意配合作战，最终使得曹操可以一心向北而没有后顾之忧。这其中的原因自然是十分复杂的，但世人的活动也是不可忽略的，而他们的活动则是曹操挟天子所令出来的。正如田余庆先生在秦汉魏晋史探微中所说，官渡之战前的曹操所面对的情况真是千钧一发。在这个时候，曹操手里只有两张可用的牌，一张是官渡前线数量不多的军队，一张是没有叛变的一批名士和豪族。而在田余庆先生所说的这两张牌中，军事上的劣势在短期内是不可能改变的。从这一点上来说，当时世人的向背已经成为了曹操能否解决困境的关键因素。正是在汉献帝的影响下，各地的名士豪族纷纷为曹操出谋划策，并竭尽全力的稳定后方，消除部分军事对手。由此可见，曹操挟天子以令世人的手段对汉末历史发展起到了极其深远的影响。建安十二年，曹操对群臣说道：“吾起义兵诛暴乱，于今19年，所征必克，岂无功哉？乃贤士大夫之利也。”曹操的这句话充分肯定了世人对曹操一统北方所做出的巨大贡献，也从侧面印证了挟天子以令世人的巨大成功。正如老驴开始说的，虽然挟天子的影响不可绝对化，但令世人的作用也是不可小觑的。历史皆为过往，现在的已经成为过去，未来的才是现在。我是老驴，下期再会。